女人突然发现所有人都在逃离小镇，邻居让她赶紧走，否则就来不及了。来不及，来不及，我们下辈子再做邻居。还没等他问清楚，邻居就疯也似的离开了小镇。女人意识到一定是发生了什么大事，于是一家人决定先离开小镇，再打听发生了什么事情。可刚走到一半，刚才离开的人又都折返了回来，对方甚至按喇叭让他们也回去。男人想通过广播查找一些消息，可电台根本没信号。突然妻子大喊一声，男人猛踩刹车，他们差点撞上前面的车辆。下了车他们才发现州长封锁了出去的通道，同时对方让所有人回家等候解除禁令的通知。但一旁颤抖的大山却吸引了所有人的目光，那个让他们惊慌失措的秘密似乎就要解开，但映入眼帘的却是两架超音速战斗机。紧接着战机对小镇进行了无差别轰炸，所有人都吓傻了，他们赖以生存的家园顷刻间化为废墟。女人不明白政府为什么要这么做，但更要命的是战机朝人群飞了过来。幸好女人知道附近有一个避难所，可他们刚爬上山坡，身后就发生了爆炸。一家人来不及多想，拼命地朝避难所跑去。好在他们找到了入口，但战机也如影随形。就在女人拉下铁门的瞬间，炸弹也落到了她的头顶。好在避难所里有足够的物资和食物，男人甚至为女儿找到了一个洋娃娃。但危险并没有解除，地面上似乎总有一些巨大的怪物在活动。于是男人用数条粗大的铁链锁紧避难所的入口，并和家人约定不许大声说话，以免引来怪物。在危险解除之前不能打开铁门。而根据墙壁上的记录，他们在地下已经生活了301天，长期幽闭的环境使得女儿经常处于崩溃的边缘。好在男人总会想尽各种办法平复女儿的情绪，因为夫妻俩深知女儿一旦失控将会引起多么可怕的后果。然而更为致命的是，老鼠偷吃了大量的食物，他们不得不缩减伙食的用量。但即使这样，剩余的食物也只够维持一个月。于是夫妻俩决定去地面搜寻物资。这次的行动相当危险，临行前妈妈嘱咐女儿，在他们没有回来之前，女孩不管听到任何声音一定不要开门。就这样，他们在时隔300多天之后第一次踏上了地面。然而他们上去没多久，女孩就通过潜望镜发现不远处的树林里有东西朝他们这里靠近。女孩大声地向父母发出警告，但这根本无济于事。于是小女孩焦急地跑到地面大声呼喊着父母，但周围一个人都没有。小女孩吓坏了，突然一只手捂住了她的嘴，原来是妈妈。夫妻俩问她发生了什么，一时间小女孩紧张得语无伦次。她惊恐地看向树林，突然一群麋鹿从他们面前跑过。好在不是什么怪物，但女人敏锐地察觉到一定是有什么可怕的东西在后面追赶，否则麋鹿不会跑得这么快。一家人快速地向避难所退去。男人似乎也发现了什么，他刚把铁门锁好就听到上面传来了脚步声，所有人都屏住呼吸祈祷怪物赶紧离开。而就在这时，洋娃娃的开关线卡住了一颗螺丝钉，一家人的心再次提到了嗓子眼。寂静，死一般的寂静，偏偏天不随人愿，螺丝钉脱落，娃娃瞬间发出刺耳的声音。女人想关掉声音但却找不到开关，男人一把夺过娃娃然后拉开后背，紧接着抠出电池狠狠地将电池踩碎。虽然娃娃没了声响，但怪物也发现了他们的存在，那家伙力气大得惊人，几下就将铁链扯断。女人用身体死死地拽住铁链防止怪物打开铁门，但她还是看到了可怕的一幕。好在男人用钢管击退了怪物，紧接着他用钢管卡住铁门，这为他们赢得了一丝喘息的机会。但颤抖的墙壁让夫妻俩明白对方正在召集同伴，他们必须想办法离开避难所。很快怪物就打开了铁门，对方像潮水一样涌来，女人放火阻挡，同时夫妻俩将货架也推了过去，但这根本抵挡不了多久。现在唯一的出路就是从通风口出去。男人先将妻子和女儿送了上去，但轮到他自己的时候却死活通不过。眼看着怪物就要突破防线，男人让妻子抓住他的手，紧接着他用力一扭，硬生生掰断了自己的胳膊，同时他将另一条手臂伸向女人。眼看着一家人就要逃出升天，怪物却抓住了男人的脚死命地往下拽。就在这关键时刻，男人让妻子一定要保护好女儿，说完他就跳进避难所为妻女争取逃走的时间。女人明白现在不是伤心的时候，她拉着女儿就跑，但还是被抓了个现行。对方二话不说就开始抽取他们的血液，当发现血液呈现黑色之后，对方就要处决他们。原来这群所谓的怪物都是带着夜视镜的士兵。而就在这时，母女俩的救星来了。
呜。变异后的男人猛地一劈，很快就将士兵打得七零八落，但他并非刀枪不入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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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男人很快就被打成了筛子，而归于平静的男人也恢复了正常。原来小镇上的人感染了一种空气病毒，一旦他们处于失控状态，就会变成类似超级赛亚人的形态，力量和速度会得到大幅度的提升，同时也会变得狂暴无比，这也是他们不让女儿崩溃的原因。眼看着对方就要杀死妈妈，小女孩大吼一声，变异状态下的女孩对士兵进行了猛烈的攻击。就在她要给对方致命一击的时候，妈妈及时叫住了她。而躲过一劫的士兵同样也感染了病毒。在和男人做了最后的道别之后，母女俩不得不再次逃亡，因为政府对感染者的猎杀行动并没有停止。母女俩躲进了附近的隧道，好在这次他们不会孤独终老。邻居的儿子通过女孩的衣服发现了他们，而在隧道的尽头住着小镇上幸存下来的人们。看着外面的阳光，女人再次钻进了洞里，她的眼神里充满了不甘。或许与险恶的人心相比，能生活在地下是她最好的归宿。